现在跟夏逛超市，这买啥得挑点价，真磨叽。太开心了，最后一会儿特价让我抢着了。不是鸡蛋这玩意儿那么多，你随便拿一个得了，非得排这么长时间。那能一样吗？那有啥不一样的？这吃嘴里不都一个味儿啊？你不懂，根本就不懂省钱的乐趣。还省钱的乐趣？我看占有便宜的乐趣吧。那我占你便宜。挑沐浴露呢？啊，家里那用完了。拿这个吧，这个贵一点能好一点吧？哎呀，都一样，拿这个吧。这玩意儿咋都一样啊？那一分钱一分货，你贵了肯定有贵的道理啊！拿这个吧。有屁道理，你懂啥呀？洗澡的玩意儿成分都一样。那你这个，你跟刘亦菲还一样成分呢，都俩眼睛一个鼻子，那你咋长得比她好看呢？听我的，就拿这个。老爷们当家疼的，说上我了，咋去了？你不说你最近那个睡不着觉吗？我合计是不是这个枕头的事儿，就想给你买个新枕头。哎，这个不错啊。舒服吗？哎，你试试，这就不错。不是那个夏啊，这一个枕头花700块钱犯不上吗？这有啥犯不上的？那睡眠多重要啊！你头天睡不好，第二天就无精打采。我就买这个了啊！真拿呀！哎，哎宝，嗯，就是我睡不着觉吧，他可能就不是枕头的问题。啥问题？前面还有床垫，让你看看。不是，看啥床垫啊？就你没想过他可能是你的问题吗？我有啥问题啊？你有啥问题？你想啊，那我晚上想你的时候也见不着，你也不在我边上，那我才睡不着的。那不是你的问题，谁的问题啊？